下面唱的这是西河大鼓。西河大鼓发源于河北省河间地带，名家辈出，什么田派、燕派、马派、好派非常多啊。今儿您听听我这胡派的，什么叫胡派呢？胡唱哈哈。这个张老师呢确实不错，什么都能弹啊，也就是这个我们合作的时间也长了，现在逮我这签呢逮得还挺准啊，我争取这次把他撂在外头啊。这段是《三国演义》的一片段，一个西河的小段，美髯公灞桥挑袍。出去唱，吩咐一声，众军的笑来呀，荒草的巨年要慢慢的摇，趁着这秋分霜降，天气啊早啊。阵阵套宝的征袍，保皇嫂直奔阳关道，耳听得身背后这人声马嘶吼啊啊，官府子马上尊皇嫂，休流泪来免心焦，哪怕他曹营千元将难敌我青龙偃月刀，回头看黄罗伞照定了曹丞相，八员大将就似虎豹，猛得说见华汉方知晓，却为何将军你要辞曹？云长闻听叹眉呀皱，尊了声丞相是你听到，想当初吞吐山香草约了三世，所因为荒嫂是无处住着，斩颜良诛文丑，我是立功报效，今日离河北寻兄走一遭，丞相的恩德云长全记，改日里狭路相逢，我再把你来饶。这位圣贤爷，乔迁李仁
三杯酒，青龙刀，刀尖斜挑大红袍，摔杯催马扬长去，草蜢的手扶着灞桥泪嚎啕。可看我曹营千员将，虽比得有勇有谋的将英豪。圣贤爷五官连产陆元将，黄河岸刀劈秦旗名耀了，弟兄相逢古称会，战赤壁一波云天，在花荣就放了曹操啊。